一、各种鸟类结果解析。二、禽鸟的头部。禽鸟的头部大体呈蛋形，不同种类的鸟头部区别较大，有的长有不同个性的羽毛，有的常有羽冠。鸟的喙由角质构成，分上下两部分，其形状也各不相同。绘制时要仔细观察不同鸟的头部特征。三、禽鸟的翅膀。种类不同，禽鸟的翅膀也不相同，有细的，有宽的，有圆的，也有尖的，但大体的形状是四边形和三角形的结合体。工笔画禽鸟的翅膀时，通常采用中锋用笔，线条要流畅而有弹性。一般初级飞鱼、二级飞鱼、三级飞鱼以及大腹鱼可用色较重，线条较粗，而翅上的小腹羽和表面的羽毛则用浅色勾，里面的羽毛用更细更浅的线条勾勒。四、禽鸟的尾羽。禽鸟的尾具有转向的作用，鸟尾由尾上腹羽和尾羽构成，尾羽一般8到10几只，尾部有平尾、凸尾、凹尾、圆尾、蝎尾等形状。有的鸟尾羽特别发达，如孔雀、锦鸡等，尾羽通常藏在尾上腹羽的下面。画尾羽通常中锋用笔，一般用较重、稍粗的墨线勾勒。五、禽鸟的爪。鸟的腿生长在腹部下面，大部分不外露，部分鸟外露的角其实是肤质。肤质和爪的表面有鳞片状的角质硬皮，其排列因鸟的种类不同而有所不同。鸟爪一般有4个指，大部分鸟的爪是前3后1，但攀禽鸟的爪则是前后各2指。鸟爪的颜色也因其种类而不同，一般鸟爪的颜色和喙的颜色相同或相似。绘制鸟的腿，爪一般中锋或逆锋用笔，不能太滑，应有顿挫感。鸟类的躯体合斑可概括为椭圆形或半圆形，头部和躯干是2个椭圆形。大部分鸟类有4指，前面3个，后面1个。翅膀的位置在肩部。画鸟一般从头部画起，再画躯干基本形状，最后画细节特征。下面是2种小鸟的画法。再画鸟骨架。画鸟时，首先检查骨架的样子，通过这样做，您将能够在一定程度上了解身体结构和运动范围。作为参考，让我们来看看在城市中经常看到的乌鸦骨架。翅膀，臂部呈 V 字形，臂部与腕部用筋腱相连。颈部骨骼呈长曲线存放，因此您可以在必要时对颈部进行一定程度的挤压或拉伸。足部，大部分羽毛埋到脚踝处，脚踝上方一点点羽毛消失。手指的数量因鸟的种类而异，但有4只乌鸦和麻雀。躯干，骨骼整体呈圆形，因此在绘制它们时最好注意椭圆和半圆。其他鸟类的基本结构几乎相同，但请检查您要绘制的鸟类的骨架。2、如何画好草图。画鸟时将草图分成5个部分：头部、颈部、躯干、腿、翅膀和尾巴，这样画起来会更容易。在这里，首先用圆形等粗略确定绘图的位置和大小，然后轻松绘制骨架以确定细节。3、如何画翅膀。画鸟时，翅膀很容易混淆，一旦你了解了机翼的结构，它就可以很容易的变形、转动和应用。详细的结构在如何画鸟2画翅膀中有详细介绍，所以这里只简单介绍一下要点。即将推出，由于翅膀的骨架类似于人手，因此在下排绘制了处于相同状态的人手。鸟类栖息在树上时，通常会折叠翅膀以适应身体。这时候，如果你掌握了它的工作原理，就很难忘记手柄和翅膀是如何重叠的。基本上，当翅膀折叠时，就像如图所示，拉动手臂和弯曲手腕。由于手臂彼此靠近，因此羽毛彼此靠近并重叠。此外，最外面的长翅膀是可见的，因此它们从手臂下方伸出。4、如何画熟悉的小鸟。从这里开始，我将介绍如何绘制城市中经常看到的麻雀和乌鸦。麻雀有一个短脖子和一个整体的殖民地轮廓。绘制草图时，将主体设为半圆或椭圆，将头部设为正圆或椭圆，可能会更容易绘制。眼睛下方的区域朝向会有黑色图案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会从幼年开始变得越来越黑。翅膀的图案乍一看很复杂，但如果你大致记住翅膀的哪个部分是什么颜色的，就会更容易画出来。做大变形时，最好注意浅棕色、深棕色和白色线条。另外，冬天的麻雀毛多，变得蓬松，被人们称为毛茸茸的麻雀。乌鸦与麻雀相比，乌鸦比较锋利，因此建议用稍微拉长的椭圆或半圆绘制躯干的 Tari。
用稍微拉长的椭圆绘制头部到颈部的形状，会很长，上会描绘出柔和的曲线。另外，虽然尾巴比较长，但枫叶很长，所以如果折叠机翼可以折到尾尖，画乌鸦的时候很容易混淆，因为都是黑色的，所以很容易被线条和眼睛同化。如果所有的线条和填充都是相同的黑色，您将无法看到眼睛和线条，您将不知道它是什么。因此，建议通过调整亮度和饱和度，并添加颜色来使线条和油漆之间产生差异，从而使黑色发生变化。在上图中，紫色和海军蓝用于明亮区域以增加颜色变化。